2020年1月30号星期四，我是应海荣，欢迎收看新闻报道。晚上好，我是徐飞姐。下面来看今天新闻的详细内容。今天下午，市委书记李强到市疾病预防控制中心检查新型冠状病毒感染的肺炎疫情防控工作，主持召开疫情防控工作专题会议，对下一阶段工作进行全面研判、全面部署、全面压实。李强强调，当前是疫情防控关键的攻坚期、紧要的窗口期。李强强调，当前是疫情防控关键的攻坚期、紧要的窗口期。